利路亚，就请我们一同起座位上站立起来，请我们一起大声的歌唱，热情的鼓掌，将一切的荣耀颂赞献给爱我们的神。阿门。飞出心向着西安山，嘿，这里是天地门，这里是神的殿，耶和华笑脸坐在我们中间，嘿嘿，每门甘露降在我们心田，嘿，红海人飞出心向着西安山，嘿，这里是天地门，这里是神的殿，耶和华笑脸坐在我们中间，嘿嘿，哈利路亚，路亚，哈利。
能力，你的能力不比我，战胜试炼和艰难，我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我用。大声地唱出来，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在恩典深处风干都变为精神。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再唱一次，神的恩典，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在恩典深处，重担都变为轻身。神的恩典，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依靠全能神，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再唱一次，依靠全能神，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最后一次，大声地说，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神，他配的，哈利路亚。转向你左右两边，跟他说：依靠神，没有难成的事。依靠神，没有难成的事。你们依靠我们的神，没有难成就的事。相信了，举起你的手，大声说 ：Amen。Amen。我们相信，继续举起我们的双手，好不好？跟着我们弟兄，今天在这里一起敞开我们的心来敬拜我们的神，将我们的手献上，将我们的生命献上给我们的主。哈利路亚，一起来唱。主再来的日子已临近，神的儿女当祷告警醒，主正呼召属他的儿女。祷告警醒，神的儿女
高三的时候，今天我们就将我们的手献上给我们的神，将我们在家庭里的手献上给我们的神，将我们在工作当中的手献上给我们神，将我们在生活中任何一个地方我们所做所行都献上给神。举起我们的双手，数到三，大声的一起来祷告，一二三，一起来祷告，十里二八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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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八的心愿。主啊，我们将我们的手献上，主啊，将我们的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主啊，是馨香的，是你所悦纳的，主啊，不论我们往哪里去，不论我们做什么，主啊，我们就是将我们自己交给你，主啊，我们就是将我们所有的一切，主啊，都交给你，主啊，我们所做的每一个决定，主啊，愿那都合你的心意，主啊，愿那都合你的心意被你使用。哈利路亚，谢谢你耶稣。这是我的手，主，这是我的心，为了向我们的主大声来唱，我全然献给你，我全然献给你。你们 come on， 大声的拍掌，大声的欢呼，哈利路亚，阿门，阿门，好不好？坐下来的时候，祝福你旁边人，跟他讲说，今天上帝的恩典会在你身上。今天上帝的恩典会在你身上，请坐。我们要欢迎今天第一次来到我们当中的新朋友，所以如果你是第一次来的，等一下我们数到三的时候，我们希望你可以起立，让我们能够来认识你。你可能是有一些人的家人，你可能是知道今天我们有特别的聚会，所以你来，我们要能够特别来欢迎你。 And just in case if you are here for the first time, you speak English and you need to have a headset, we have headsets outsideThat's provided for all the English-speaking friends. And we really want to welcome you to come to our service. And we want to make you feel at home. 所以假如说你是第一次来的话，等一下我们数到三的时候，麻烦你可以从座位上面起立，可以吗？来，准备好了，一二三，机器没有起立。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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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这边，欢迎你们。再给我们新朋友一个掌声可以吗？今天是我们八月的第一个礼拜，也是我们领圣餐的时候，我们欢迎所有受洗过的弟兄姐妹可以跟我们一起分享主的饼和主的杯。如果你还没有受洗的话，请你耐心等待，今天聚会结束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帮你受洗，欢迎你能够加入在这个受洗的行列里头。请服侍同工可以出来。主把血洗净我污秽，将我的生命赎回，为了我的罪牺牲永不悔，显明你极大恩惠，我深深体会宝贵，献上自己永追随，或伤心或气馁，或胜利或思辨，愿刚强壮胆，永远不后退。哦，你爱永不变，从今直到永远。
保险，洗净我污秽，将我的生命赎回。为了我的罪，牺牲永不悔，显明你极大恩惠。我深深体会让自己用追随，我相信或凄美，或胜利或死别，愿刚强壮胆永远不退。请所有弟兄姐妹一起起立，耶稣他拿起饼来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众人舍的，我们带着一个感恩的心来领受这饼。饭后主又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是我与你立的一个新约，一个永恒的约，一个永远爱你的约定。我们带着感恩的心来领受这杯。耶稣，你的恩典超乎我们所求所想。耶稣，谢谢你，今天你的同在充满在我们的当中。主耶稣，我就求你今天再一次安守在每一位弟兄姐妹的身上，让你的爱充满在我们的当中，让你医治的大能也要充满在我们的当中，你的平安喜乐也充满在我们的当中。奉耶稣基督的名，今天就砍断一切疾病的锁链。奉耶稣基督的名，今天挪走一切世界上面所带来那重担。主耶稣，有人晚上睡不着觉的，上帝今天晚上让他们安然入睡。谢谢你耶稣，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好不好，多找几个人，我们是一家人，就跟大家讲说，谢谢你成为我的家人。多找几个人，再一次哦，再一次，不要只站在那，再找一些人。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再找五个人，好不好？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再多找几个，不要只站在那里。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走进直到永永远远。在耶稣里。想过将会办这样的活动，糟了。耶！之前我就有看过一些别的教会有做过，像是社青啊或什么。其实大家对于这种社会公益的事情，我觉得是有兴趣的，只是因为有时候没有这个管道，或是说没有那种同伴的一种邀约的感觉。大家就发现，其实这个活动不是一个人可以完成。
干净的海滩穿比基尼在垃圾堆里也是很怪。刚我们捡到一个德国国旗，感觉就是世足赛结束以后就被因为德国输了就被丢了海边，然后就捡到非常多的波旗，想说这些人 当初到底怎么回家的？就反正就是大家的海滩嘛，不管是年轻还是老人，就是你都会在这个海滩上面玩。但我觉得本来就应该要维护干净，每捡一个，然后海滩就再干净一点。太棒了。太可惜了，因为被捡在 Ethnic 耶。对，我们救了好多海龟，耶、yeah. yeah. ！救了好多鲸鱼，耶、yeah. ！八月份特别聚会来喽，这次教会特别邀请到精通风水八卦、因果轮回、开运节的叶明翰牧师。不过这边不是教会吗？哎，你不要误会喽，叶明翰牧师不一样的就是他能够从圣经的角度出发，揭开台湾民间信仰的谜题，把这些民俗命理变成让你传福音的机会呢。哇，听起来很厉害哎，相信大家一定会在特会当中学到很多实用的东西。那叶明翰牧师特会的是在什么时候啊？时间是8月17号到8月19号，礼拜五到礼拜天，六堂的聚会，每一场主题都不一样哦，所以弟兄姐妹你一定要来参加。对学生来说，暑假的结束就是复兴的开始。因此，在每年开学前，教会都会举办 Battle School BTS 特会，眺望年轻人爱神的心，让他们带着传福音的使命回到校园当中，开始做不一样的事。今年的 BTS 特会将在8月23号到8月25号登场。在座的各位家长们，如果你的孩子还是学生，一定要鼓励他报名参加 BTS 特会。让孩子们带着传福音的热情回到校园当中，勇敢为上帝而活。2018年飞一杯羽球赛即将在美和堂热情开打，回味两年终于可以上场挥拍了，热爱羽球的你一定要报名参加。时间是10月10号礼拜三早上8点半准时开打，参赛不限年龄，你可以自行组队或者个人报名。弟兄姐妹可以上各牧区秘书或到联合服务柜台报名，9月13号就报名截止喽。相关问题请洽0922409730赵勤夫弟兄。佩芝啊，你知道今天是父亲节主日吗？我知道啊，今天教会还特别准备了一出戏剧，让大家度过最温馨的父亲节。也祝所有的爸爸们父亲节快乐。好了爸，你不要再念了。还有爸，你可以不要每天早上都传一大堆长辈贴图给我吗？对，就像这种，还有这种，说什么这是一张长辈贴图，认同请分享。爸真的很丢脸，拜托你不要再做长辈贴图了。 我不是没有耐心，我是有点着急，因为我上班要迟到了爸。蛤？刮胡子？我刮什么胡子啊爸，那是隔壁邻居在装潢的声音啦。哎呀好啦好啦，我不想跟你说那么多，我上班真的要迟到。好，爱你爱你，好，到公司再跟你私讯。好，拜拜拜拜。哦，完蛋了啦，上班要迟到了。你们到底能不能好好做啊？跟你们说了多少次了，上班不许迟到，不许迟到！跟你们说啊，从今天开始，谁再给我迟到，谁就给我滚蛋！是，老板。刚刚不知道是哪个臭小孩，把每一层楼的电梯都按了一遍，害我又多迟到了几分钟。完蛋了，老板来了，看来只能使出那个办法了。喂，就没有像你们这样的人。我早上8点就在公司楼下的咖啡厅等你们了，足足等了你们2个小时。你们到底是有没有诚意啊？客户有什么了不起？我跟你讲，我们不跟不守信用的客户合作，客户没有什么了不起。哼，老板，对不起，迟到了。被客户放鸽子啊？啊，等了2个小时都没等到。啊，哎，小梦，那真是辛苦你，老板，我帮你捶捶背。这么优秀的员工，我要哪里找啊？哎呦，可是我跟你讲，刚刚那2个人也迟到，理由还跟你一样啊。哈？
还不站起来，嬉皮笑脸给我站过去啊！整天就嘻嘻哈哈，你们几个上班是这种态度，老板我真的是感觉很心痛啊！啊，你说说看，我这样子是要怎么带领我的团队啊？啊，嗯，老板，我认为啦，思想统一的队伍反而好带。对。歪理一堆，你给我老实讲，今天到底为什么迟到？不是嘛，老板，我昨天晚上真的是弄案弄得太久了啦，而且今天早上我们隔壁邻居又装潢，那个电钻声大到我没有听到我的闹钟声哎，我真的是紧赶慢赶才赶到公司的，我连一口早餐都还没吃。说到这个早餐，早上我到的时候呢，桌上放着这个，啊？厚切牛肉汉堡，啊，双份的起司啊，哎，三倍的生菜，你的吗？不是啊，老板，不是，啊，你的吗？该不会是你的吧？啊，人还没有到，你早餐却先到了啊？你是一个创意总监，不如你给我解释看看是怎么回事啊？兵马未动，粮草先行。歪理一堆，但说得不错啊，好了好了，通通给我过来开会，不要再这样嘻嘻哈哈了哈。坐好啊。我跟你们几个讲啊，接下来张总的这个案子，攸关我们公司下半年的整体营业额度，你们都好好做，明白吗？是。陈梦，这个案子你负责，你给大家解释一下有什么地方需要注意。来吧，好，没问题。让我把电脑连接上投影，马上呢，我的桌面就会出现在投影幕上了。哎，好了。你这个有办法马上找到我们的资料吗？哦，老板，你放心，没问题，我一定马上就可以找到。哎，我记得是 PJL 文件啊，找到了，在这。不好意思，不是这个。老板你放心，我跟你讲，这个文案我从昨天半夜熬夜到三点，包准你会满意。哎，找到了，在这。小梦，你半夜三点都在做这玩意儿啊？不是，老板，你再给我一点时间，我真的很快就可以找到了。好，行了行了行了，找不到你就先口头跟我们解释一下吧。好，没问题。针对客户现在给的 slogan 呢，爱上你的容颜，我的眼，这款眼药水呢，我们打算。等一下，眼药水。我不是昨天跟你说过了，爱上你的容颜是洗面乳吗？洗面乳？怎么会是眼药水？不是，老板，我跟张总确认过是眼药。我跟张总什么交情？张总在想什么？我会不知道。张总要的是洗面乳吗？好，洗面乳。针对这款洗面乳呢，我们打算以一个微电影的方式做呈现。等一下，微电影？哦，我不是跟你们说过了，我们公司不用微电影这种浮夸、哗众取巧的东西，高成本、低利润。啊，我不是平常都跟你们说了，四大原则嘛。投影片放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念一次。突出产品特性，强调用户体验，寻找目标受众，找明星代言。很好，找明星代言，你们有没有什么想法？有，老板，我有想法。我们呢，就找最近很红的那个什么时尚名媛欧老板。欧老板？没错。不是，老板，欧老板会愿意代言我们的洗面乳吗？那就是你不懂欧老板了嘛，只要给他钱，他什么都愿意做嘛。哦，这是客户的需求，加上欧老板的明星光环，合而为一，客户肯定买单，产品肯定大卖啊，是不是？哦，是。但老板，你真的不参考我昨天做到三点的那个文案？就照照这个三点。手机。那个老板，我突然肚子有点不太舒服，我可以去一下洗手间吗？懒人屎尿多，快去！谢谢老板。你们两个笑啊，跟老板我多学学，好不好？产品都不弄清楚了啊。是老板。
么东西啊？啊，这什么？啊，这什么玩意儿？老板，这好像是小梦的 LINE 啊，在电脑上登录嘞。LINE 啊，而且好像有人要跟他视讯。视讯？那我们就不好玩。哎，干嘛？怎么不接爸爸电话啊？看一下，看一下，嫌老爸啰嗦啊？爸，我在上班，你有什么事啊？哎，我要问你啊，我早上发给你的那个讯息文章，你有没有看啊？就是那个什么稀饭里头加两样东西就可以清除脑溢血，看了没？哎，我哪有时间看啊？我没看。没看？哦，我跟你讲，没看就对了。我刚发现啊，那这个假新闻啊，真是的。哦，你找我就为了这件事啊？我还要去上班，本来我们今天老板心情就不太好哎。老板心情不好？哪个老板？是不是上次你讲那个什么啊？长得脑满肠肥，一副那个肥驴样的那个啊？对，就是他。哎呦，怎么会这样子啊？我哪知道啊？我猜是他老婆上次来公司闹离婚，我不小心闯进办公室看见，所以当时场面超级尴尬。我猜他现在还没有从那尴尬里面走出来，拿我开刀。啊，是有多尴尬？相当于我们两个对话如果被他听见一样尴尬。那也太尴尬了吧！啊，但我还有一件事要问，上次不是什么你们两个一起出差，然后他跟你借了1000块去夹娃娃，哎，他后来还钱给你了没？我哪敢要啊，爸，你就不懂了。好了，我不跟你说了，今天我一整天都很衰，晚点还要跟一个客户谈生意，如果没有谈成，搞不好会被炒鱿鱼哎。哎，女儿，我跟你讲啊，放宽心啊，你是最棒的。等会儿啊，老爸再发个文章，叫做啊，不管生活多艰难，一切都有最好的安排啊！你记得要看，帮自己加油打气，要祷告啊！老爸为你祷告啊！好，就这样了哈。不知道怎么了，这个肠胃有点不太舒服。哦，不知道怎么了，我这个心脏有点不太舒服。老板，你心脏不舒服啊？是啊。那我要不要去给你拿药？拿点吧。那药在哪里？荧幕上。老板，你听我解释。我跟你说，小梦，老板我啊，前段时间有做一些自我的心理调试，啊，我已经跟我老婆吵架的尴尬中走出来，走得差不多了。不过你。刚刚做得非常的好，你把我又成功带回来了。哎，不是吗，小梦？我就跟你借1000块钱，你记这么久啊？没有。我跟你讲，老板，我不是一个喜欢这样欠人家钱不还的人。我想现在线上转账很方便，我现在就还给你。老板，1000块一千元，我就转给你啊，转给你啊。小梦。你到底要怎么样啊？我当一个老板容易吗？你们三个迟到，我一个人最早来上班，你现在还说我是废物老板，你到底想怎么样？谁？接电话。是。喂。谁？啊？老板，是张总啊。张总是不是？你回来坐好哈。你们两个先出去，张总我来。喂，哎，张总啊，哎呀，哎，上次那个承蒙您的关照，啊，你说什么？哦，那个案子的最新的状况，我跟你讲，没问题，包准 OK， 交给我们公司，马上一定大成功。好，我现在就请我们的创意总监小梦来跟你讲解一下，我按一下扩音啊，您稍等一下哈。喂，张总您好，我是这次的创意整体负责人，我叫做小梦。哎，小梦你好啊！你的老板之前一直夸奖你，他说你聪明伶俐。我想这案子交给你们，我应该会很放心。哎，对了，我这一两天听了非常多的简报，但我都觉得他们内容超级瞎的。他们说什么四大特点很重要，突出产品特性，强调用户体验，寻找目标受众，还有一个是什么寻找明星代言。最让我生气的是，他们居然给我找欧老板来代言呢。
难道他们不知道欧老板是我的竞争对手吗？哪有人在找竞争对手代言的、啊？连这都说不清楚，你们说这创意到底是不是 low 爆了、啊？确实是 low 爆了。张总、嗯，没有啦，我只是想要打电话来关心一下啦。你们的简报会不会跟其他厂商一样这么没有 sense 啊？张总，这没有 sense 的事情，我们公司是不可能的吧？我们就是一个创新、年轻、有活力、富有创意的一个广告公司。这个案子你交给我们，我们保证不会出现你刚刚说的那个什么四大特点那种老梗，我们不用哦。我们有最新的方案，最新的方案，最新的方案，最新的方案就是。嗯，张总，我们这次打算是以一个微电影的方式做呈现，微电影的部分啦。是，那这个是故事的主角是以一个胖胖的小女孩而定的，那她今天早上起来就特别特别的衰，特别特别的衰。然后呢，她一早起来，她的隔壁邻居在装潢，那个电钻声她直接没有听到闹钟。赶到公司的时候，还有一个臭小孩把每一层楼的楼梯都电梯都按了一遍，害她多迟到了15分钟。之后她紧赶慢赶赶到公司，看到她的老板。他的老板呢，对他特别的好，不但没有责备他，还给他很大的鼓励。之后他就觉得对这老板特别的内疚，所以他就一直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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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后把脸给哭皱了。之后呢，使用我们这款洗面乳以后，一洗完容光焕发，完美 ，perfect 啊！哎呦，张总有画面，好故事啊，张总，好故事嘛。小梦啊，我们的产品应该是爱上你的容颜，我的眼是眼药水啊，眼药水，这不是张总，这爱上你的容颜不是洗面乳吗？不是耶，是爱上你的容颜，我的眼是眼啊。小梦，我不是跟你说了是眼药水吗？你怎么弄成洗面乳啊？对，是眼药水。这故事还没有讲完，吓到你们了吧？啊，这故事是这样的：那个小姑娘洗了这洗面乳以后，发现这洗面乳是假的。后来她就把脸给洗毁容了，后来就很难过啊，因为就哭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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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后把眼睛给哭瞎了，之后他滴了我们一滴眼药水之后，重见光明，完美。这故事好像有一点牵强哎，主题我还是不太明白。哎，张总，绕就对了，绕呢就是现在的创意精华所在。你看这些大公司跟大品牌，他们前面也都讲了一些我们听不懂的故事啊，之后呢就露出他们的 logo， 产品就大卖。哦。这样啊，那我回去花点时间再吸收一下好了。好，那至于我们的合作吗？我再考虑考虑吧。好，谢谢张总。老板，张总说再考虑考虑，你不觉得我们的文案还蛮有希望的吗？小梦，这个案子我交给你，你怎么做成这样七零八落的啊？早上就先给我来个大迟到，最夸张的是产品你还搞错啊！不就跟你说了是眼药水，你怎么会弄成洗面乳啊？可是老板，是你说是，到这种时候你还推卸责任，我告诉你，不要什么事情都想要叫老板我帮你，我不是跟你说了做人做事就是要坚持嘛。我跟你说，张总的这个案子，你今天就想办法给我做出一个新的方案，明天交给张总。这个案子要是没过，你就吃自己吧。哼。喂。喂。哎。
怎么样？老爸发给你的文章你看了没啊？啊？我没看。哎，那怎么没看呢？那对你职场很有帮助啊！你现在工作上面，我现在不会看，我以后也不会看，我从前都没有看过你发的那些文章。哎，你干嘛？你吃什么炸药了？你怎么了？还好吗？我没事，我只想静一静。啊？哎，小梦，你怎么了？跟爸爸说嘛。爸，你知道我有时候真的觉得你很烦呢、欸。啊？好了，算了，我真的不想跟你多讲了，爸爸再见。深夜里你的电话，静静地听你讲，累了吗？我永远为你留着一盏灯光。南极，爱就像是互相惩罚，但你的幸福却依然是我唯一愿望。还是好想抱着你，想代替你受伤。我心中，你永远是上天给我的奖赏。就算你不了解我有多牵挂，我宁愿我的爱不在你脚下，也不愿把你捆绑。放心不下的只是你快乐吗？放心不下，恨不得我能再唱，拥抱你最狼狈最疲倦最痛的模样。放心不下，却只能让你飞翔，给你的背影也要故作坚强。不管雨雪风霜，当你需要我的时候，我就会在你身旁。还好吗？到底怎么了？哎，他的声音听起来不太对。我还是去看看好了。哪怕世界比你想象的疯狂，爱所以让你去找你的解答，不在乎我被留下。放心不下的只是你快乐吗？放心不下，恨不得我能再唱，拥抱你最狼狈最疲倦最痛的模样。放心不下，却只能让你飞翔，给你的背影也要故作坚强。不管雨雪风霜，当你需要我的时候，我就会在你身旁。只要你记得有一个人爱你，不需要代价，想做你的力量，不做你的重量。放心不下的只是你快乐吗？放心不下，恨不得我能再唱，拥抱你最狼狈最疲倦最痛的模样。哦，放心不下，却只能放你飞翔，给你的背影也要故作坚强。不管雨雪风霜，当你需要我的时候，我就会在你身旁，多遥远我都会在你身旁。谁啊？爸，
爸。嗯。小梦，你怎么那么晚回来？哎，都三点了。哎呦。爸，我才要问你怎么会在这边。哎，我就接到你的电话啊，这么生气，我想说是不是在公司受了什么委屈？哎，半夜睡不着，想说来看看你嘛，买了你喜欢吃的宵夜。哎呦，你怎么那么晚？爸，谢谢你。嗯，你干嘛还让你爸在外面罚站啊？对哦，爸，你赶快进来。爸，这怎么都变那么冰了？你到底在外面等了多久啊？哎、没关系啦，哎，我发给你那个文章，你看了没啊？哎呦，等一下看啦，快进来、哎。很好看，你要看一下。好啦。再次，我们给所有的爸爸一个的掌声，好不好？爸爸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一个的爸爸的角色，一个爸爸他在家里头所担任的这个的责任，常常是重要到不可以再重要的。这就是为什么在我们教会里头，我们一直高举男士事工，我们一直高举着在这里的所有的父亲们。所以再一次，我们要邀请所有的爸爸们能够起立，我们要给他们一个掌声，可以吗？请所有的爸爸起立，所有的爸爸们啊，给他们热烈一点掌声，可以吗？ Come on， Come on， 有些人是第一次过父亲节的，第一次过父亲的，感谢主。今天我们要做我们的爸爸宣言，我们要请我们所有的招待可以尽快的发给大家，所有的爸爸们能够拿到我们的爸爸宣言。在这边还需要两份，来，当所有爸爸们拿到了，我们就一起来做这个的宣言。我期盼这不是一年做一次，但是是你每一天都记得，这一个是我们所做出来对神对我们家庭的一个承诺。哎，没有阿们啊，怎么都没有爸爸的阿们啊，就只有妈妈们在阿们。来，我们就一起来好不好，一起来，一二三，来。我张光伟立定心志，要为我的妻子、我的儿女负完全的责任。我定，大声一点，要爱他们，保护他们，做家中属灵的领袖，教导他们属灵的话语。我定义要对妻子忠诚，爱她，保护她，让她成为幸福快乐的妇人。我定义要祝福我的儿女，并教导他们全心全意全力的爱上帝。我定义要锻炼他们成为勇敢强壮快乐又健康的儿女。我定义给我的儿女一个健康的家庭，一个快乐的城堡。我定义拒绝饮用，远离罪恶，成为圣洁。我定义勤奋工作，供应家庭一切所需。我定义顺服他的话语，为他的教会忠心，遵行他的旨意。我定义要靠着上帝所赐的力量，尽力完成这些志愿。立约人、见证人、新殿行道会创会牧师张茂松牧师，还有主任牧师张文伟牧师，我们要为你们来祷告。所有的举起你的手，对着这些的爸爸们，好不好？主耶稣，我们今天就为着所有的父亲向你献上感恩，而且献上祷告。主耶稣，祝福在这里每一位的爸爸要成为最好的爸爸。上帝，可能过去有做错一些事情，但是从今天开始，你教导他们，让他们能够成为一个最好的父亲。主耶稣啊，谢谢你，我们献上感恩，我们献上我们的赞美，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Amen， 再一次拍掌。
今天我们也有一个礼物要送给所有的爸爸们，因为你们的辛苦流汗劳累，所以在这一边是这一个的凉感毛巾，okay, 送给所有的爸，你生气的时候就记得赶快带上这一个。 OK, 来，可不可以送给我们所有的爸爸们，有拿到的时候就可以坐下来。在这边还要一个，在前面还需要有一份呢，好不好？再给我们爸爸们一个的掌声，好不好？谢谢所有的爸爸们。